嗨，美人，我是你的亲密关系教练李新宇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下高潮这个话题。到底什么是高潮呢？高潮就是当女性的身体性唤起之后，持续的对阴蒂、阴道进行刺激。这个时候，快感会在我们的体内持续的累积，直到释放出我们身体里全部的性紧张。此时，咱们骨盆内的肌肉会出现不规则的收缩，像是阴道就仿佛会跳舞一般的灵动起来。当高潮发生的时候，有的姑娘会放声的大叫出来，有些人会哭泣，还有些人会持续的分泌大量的汗液，把床单都打湿一大片。但你发现没有，只有当咱们身体真正唤起的时候，你自己有欲望的时候，去触摸阴蒂才会有舒服的感觉，否则就只是痒痒甚至疼痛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都知道大脑是我们身体里最重要的器官，占我们体重的2%。在大脑上有1000亿个神经细胞，我们的全部感受，对世界的感知，冷暖热痛，以及我们的身体快感性兴奋，全部产生自我们的大脑。所以大脑才是我们真正的最大的性器官。能否抵达高潮并不是我们的性器官决定的，而是由我们大脑决定。举个极端一些的例子，古代的宦官是没有生殖器的，但是他们依然可以和宫女结成对食。你不会真的以为对食就只是在一起吃饭吧？实际情况是他们会互相彼此抚摸身体上的皮肤，累积性快感，达到高潮。是的，我们的皮肤也可以体会到性愉悦，这就是因为我们的皮肤上布满了大量的感觉神经，当抚摸它们的时候，也依然可以把这个快感信号传递到我们的大脑。归根结底，高潮就是要修炼性感妖娆的大脑。完美的身材需要修炼，性感大脑同样需要。最后送给你一个高潮小公式，高潮等于90%的前戏调情加10%的进入。关于身体最大的性器官，你准备好去开发它了吗？